听众朋友好，欢迎收听自由亚洲电台的财经时事听，我是饶一鸣。中共中央经济工作会议12号在北京闭幕，这次为期2天的会议旨在为明年的经济工作制定规划措施。外界对于北京当局如何应付当前房地产引发的金融危机以及通缩问题保持关注。那么2023年中央经济工作会议点明了哪些风险？明年的重点工作能否带领中国经济走出困境？本期节目将就此进行探讨。参加讨论的嘉宾是美国华盛顿地区林极限基金管理人严英哲。中央经济工作会议12月11号到12号在北京举行，全面总结2023年经济工作，明确2024年工作目标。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和政治局常委李强等人出席会议。会议承认，进一步推动经济回升面临一些困难和挑战，主要是需求不足、部分行业产能过剩、社会预期偏弱、风险隐患较多、国内大循环存在堵点、外部环境复杂、严峻和不确定。在思想指导方面，会议提出5个必须，在具体实施方面提出9项重点工作。根据德国之声报道的梳理，此次会议一大重点提到扩大国内需求和对外开放，其中提到增加城乡居民收入，扩大中等收入群体规模。此外，在提出要深化国有企业改革之外，也要促进民营企业发展壮大，扩大对外开放，巩固外贸外资基本盘等。另外，针对房地产危机，会议提到要守住不发生金融风险的底线，提到明年要统筹化解房地产、地方债、中小金融机构等风险，严厉打击非法金融活动。另外，会议还提出明年要坚持稳中求进，积极的财政政策要适度加力，稳健的货币政策要灵活适度、精准有效。会议还称要严控一般性支出，党政机关要习惯过紧日子。一年一度的这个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啊，才刚闭幕啊，我们每年也都在关注它指导下一年的经济工作的一些重点。我们当然看到这个会议的一些内容啊，很多都是在重复过去几年的一些基调。但是，有鉴于今年的中国经济情况非常的不乐观，你觉得这次的这个会议的内容有哪一些突出的重点呢？事实上，为什么这一次变成比较重要？因为我们知道中国经过3年的疫情，所以2023年今年就等于是疫情开放以后的将近1年的这个成果。事实上，对这个成果是不好的，虽然能够达到5，因为11月到10月差不多5.2，整年来看可以达到它的目标5是没有问题，但是中国这么大的开发中的经济体，5事实上是不好的啦。所以这次经济会议最主要是做一个检讨，然后眼光还是看到2024年。那基本上有一些还是根据过去大概2018年以来所讲的，比如说有关于这个稳字哦，我们知道2018年美国开始对中国发动所谓的贸易战，那中国看到在这个情况之下，我们知道那时候有这个6稳，那这一次还是提到这个稳字哈，稳中求进。所以回答您刚刚的问题，最主要是对于这个3年疫情以后的这一年经济做一个总检讨，那前面要什么目标，还是认为说是好的哈，这当然这是包括政治性的是好的，但前面要做的事情有大概是1半以上都是根据过去3年，然后做一个总检讨，我们应该怎么做，大概没有什么太新的东西。当然了，我们有新的问题，比如说房地产问题，它也特别出来。所以整体来讲，每年这工作会议今年对目前的这个经济情况准备要用药下去，就看2024中国经济到底会好到哪里，或继续坏下去，这才是最大的一个问题。那么我们知道这个看到有关报道说，这个与会的一些专家在估计2024年的这个 GDP
他们的看法都是在 4.5% 到 5.5%， 所以大概就是5跟今年是大概持平的。那您觉得这个估计是不是有点过于乐观呢、啊？要能够过5的话大概是比较困难，那4呢，4到哪里？我们这里的判断大概是 4.6， 如果能够达到5最好了。这一次经济工作会议他们的目标也在看5，但是我们还是认为2024能够达到 4.6 已经算不错的。当然我们现在有一些经济数据，我们不晓得它是这个下行坡还继续往下呢，还是已经触底了，这个就会影响到明年2024年出来的 GDP， 我们还是要观察几个月才能够做最后的决断。原先我们知道一个多星期前，这个国际评级机构穆迪因为担心中国中央政府对于地方财政以及国有企业必须提供财政支持，就输血了啊，会影响中国的这个将来的信用评级，所以把它下调到这个负面啊。那么他那个时候也是估计中国 GDP 明年大概是 4.5 左右，跟您的预计是相差不大。他也预计接下来到2030年，这个接下来这个5-6年的时间，中国的经济都是在大概3跟4左右，估计的非常的偏低。那么您觉得他的看法有没有一些值得参考的地方？因为穆迪他最主要的目的是把中国的债方面，那我们知道中国的这个虽然国债来讲的话不是太大太严重，但是呢它是分配到给地方债还有企业的债这两方面，国企尤其是国企的债，从债方面它的着眼点在于债，它有两个，一个是这个债信的评比，第二个就是所谓的 outlook， 就是展望。那它现在把展望从稳定变成负面，这等于就是说要把你降级先前的一个动作，目的对于美国的债也是在前十先把它调到负面，然后准备做降级的动作。那对中国来讲影响是相当大的，因为你美国的话，美国国债它的全世界的需求还是相当的大，中国不一样，中国如果国债的评比被降一级的话，一般人对中国债券的投资就会要求比较高的利息，那这样来讲的话也就是说等于雪上加霜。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呢，对中国甚至于港澳来讲都不是一个太好的消息，所以那时候中国的债市上产生很大的一个震动。但是除非中国有什么太大的改变哦，债要改变大概也不是很简单，经济有什么比较明显的复苏迹象的话，很难再把这一个负面把它调回稳定。那如果长时间一年之内没有把负面调回稳定的话呢，下面就是把中国的国债降级，这样的话呢，因为风险贴水的关系，中国的国债会下降，也就是说利息上升，国债下降，那对整个中国整体债务的情况来看的话呢，就会更糟糕。听众朋友，这里是财经时事厅，您正在收听的是针对2024年中国经济重点领域风险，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如何部署，请继续收听。一个多星期前，国际评级公司穆迪因中国中央政府对地方政府以及国有企业提供财政支持表示担忧，而将中国的信用评级展望下调至负面。此次中央经济工作会议特别强调持续有效防范化解重点领域风险，主要是针对中国房地产危机引发的金融系统风险。会议提出要积极稳妥化解房地产风险，一视同仁满足不同所有制房地产企业的合理融资需求，促进房地产市场平稳健康发展，加速推进保障性住房建设，评级两用公共基础设施建设、城中村改造等三大工程，完善相关基础设施，加快构建房地产发展新模式。
由于房地产危机引发的地方债和中小金融机构风险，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提出要通盘考虑重点风险三角之间的关联，有效化解地方债务风险，将成为2024年宏观政策的一个关键点。导致现在经济低迷的原因，主要是从房地产引爆的一些问题啊。那么这次的这个中央经济工作会议也特别提出了要这个牢牢守住这个不发生金融风险的底线，里面也提到了对于要怎么化解房地产风险提出了一些指导性的意见。对于这个房地产危机啊，就是我们也知道这个就所谓的风险三角啊，因为房地产危机会引发地方债，然后再进一步引发这个中小金融机构的风险。他这次提出的一种说法是说要统筹这三方面的这管控。那么您觉得他的这个用意在哪？然后他将来如果要做的话，你觉得有可能是怎么样的进行呢？这一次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它里面大概提出了9点，其中有一点大概是在第5点，他说要有效防范跟化解重点领域的风险。那事实上这讲得很清楚，他把重点都点出来的，当然就是所谓我们知道的房地产、地方债、金融机构这三个，然后你刚刚也提到的坚守不发生系统性风险的底线，这些房地产、地方债、金融机构如果发生这个系统性风险的话，这整个经济会产生很大的影响，也影响到信心。6个文大概就5个文不见了，所以必须要坚守这个系统性风险的底线。那我们现在对它的评估是这样子，是认为说还不至于发生系统性的风险，但是呢有时候量变会变成质变，所以它在量方面，在这一方面该做的事情还是必须做。比如说它里面提到的这一房地产工作的重心，它必须要建构这个新发展的一个模式，在刺激房地产最主要是在银行端贷款方面，这是最主要的。如果你把贷款利息提或者是利息降，对这个房地产的刺激都有很大的调节作用，所以最大还是在金融端。我们现在讲房地产，又谈到这个金融端，金融端事实上就是直接跟房地产有关系的。有一个例子，对房地产企业的债券的融资在11月大概是412.多亿，那这环比是达到49.4%，将近50%的。如果我们不看环比，我们同比2.6%，那环比达到49%，看起来好像房地产企业的融资，好像已经有起的作用，所以这也是一个方法。所以中国在这一方面，最主要第一个刺激就是在银行端、金融端的房地产，不管是这个住户或者是房地产开发商，在这一方面的融资，如果把它放松掉的话，这是第一招，但是又不能太放松，放松又变成烂，然后接着对于公共基础建设，还有贫瘠两用或者是城中村这些改造，这个又属于软体的，这是所谓的三大工程，这个有没有用？这个也是有用。所以在房地产方面呢，最主要能够抓住的就是这个信贷方面，然后呢，接下来搞软体方面的，能不能让所谓的居民或者是有意的投资人这个信心，因为信心现在没了，为什么没了？恒大的事情、碧桂园的事情，大家没信心了，两样东西没信心，对房地产没信心，对自己工作前途事业没信心，这两个没信心，能够再把它收回来的话，金融端放宽，把信心收回来，房地产才能够胖起来。我们知道中国的经济跟房地产有关的，还有房地产加起来根本就是差不多已经到了1/4的，所以房地产起来，经济才能够起来， GDP 才能够上来，整个中国的内需才会上来。对，严先生，您刚说这个其实爆雷端比较多是反映在这个中小的金融机构。那我们知道过去几年中国的一些比如说村镇银行啊，不时传出一些挤兑的新闻，其实蛮多的是他的储户收集来的钱存在一些理财产品，一些项目不明，其实大部分都是跟房地产挂钩。那么您帮我们评估一下当前中小金融机构的风险有多大呢？那您提到
暴雷这个事情最主要高峰期大概过去，而且区域是限制于比较偏乡的，我们讲东北还有中西部那地方已经控制住了。但是现在的问题出在大城市，大银行也好，对这个金融商品的管控，对客户方面能不能让大家得到信心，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中国时常有这个新闻，就是说我去就是要买3年5年的定存，或者是没风险的，那突然发现他买的不是这个东西，他要30万退休全部建了，这是最近的一个消息。这不是在城乡啊，不是在青海，不是在新疆啊，这是在大城市发生的。这个也就是说大家对银行所做出来的这个投资的投资工具很混乱，然后对于这投资人的保护完全没有做到，完全没有做到。各银行他自己创造包装他自己的金融商品，也就是说中央上下的这个管控做得非常差，这是让大家对金融业银行业能够再产生信心的一个最主要的。他可以参考美国对这方面的管控相当严，如果有这一种管控的话呢，对这个整个系统会比较好一点。如果没有的话，发生这个系统性的风险的话，很可能就在这一方面给爆出来。所以中国最缺的不是科技人才，中国最缺的就是搞金融方面的人才。所以中国应该要看到这一点，能够做有很大的改善。你可以把硬体搞到非常富丽堂皇的一个大厅堂，但是里面软体没有弄好，人的这个信心能力或者是这一个个人道德如果没有搞好的话，很大的风险还是会出来的。刚才是本期节目嘉宾严英哲，今天讨论的话题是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关注房地产引发的金融风险以及通缩问题，请继续收听。中国今年的批发价格或生产者价格同比一直低于去年，6月份跌至-5.4%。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 自今年4月以来，按照年率计算的话，一直徘徊在零上下附近。中国国家统计局日前表示，11月份中国居民消费价格同比下降0.5%，降幅高于10月份的0.2%，显示通缩出现加剧的趋势。华尔街日报报道称，历经数个月的下滑后，11月出口微增加0.5%，而调查显示，工厂和服务业出现萎缩，10月份新建住宅销售继续下降。这些数据表明，临近年尾经济表现疲软。中国这个 CPI 过去半年多来一直都是在零上下徘徊啊。最近10月跟11月的这个消费物价指数连续同比在都出现下降。那您觉得这个是不是一个通缩出现加剧的一个趋势呢？这个是非常危险的，也就是说我们讲 inflation， 中国现在发生已经可以确定是所谓的在美国叫大低啊 deflation， 就是通缩，这个非常可怕，有时候通缩比这个通膨还可怕。中国在7月的时候就有出现这个情况了，-0.3%，然后后来稳下来变成正的，然后9月的时候是零，那11月的话出现一个-0.2%，这个就等于是一个警钟啊。然后呢，11月这个数字我看了也觉得相当可怕，就是说-0.5%，这是一个对可怕的一个经济数据。事实上，你除了这个 CPI 以外，你看这供应端哈，大盘上面的 PPI 来看，也都是已经至少5个月都是负数。那这些 PPI 会再影响到这个 CPI， 这通缩是非常可怕的一件事情。为什么我们讲日本失落的20年或失落的
30年，整个国家在跪求2% 的 CPI。现在中国2% 不要说了，如果没有负数的话已经不错了。那中国会不会走日本老路，搞出一个中国失落的20年、30年？我大概没有那么悲观啊。但是呢，现在我们正在承受中国这大低沃中缩的情况。这个是我觉得所有经济数据里面比较可怕的一件事情，尤其最近前几天刚出来的是 M2 货币供应哦，到了10，一般都是 10.123， 这一次10，那10很可能就下个月就掉到9点多了，这个也是要注意的。如果这个通膨没有把它给烧起来的话呢，中国可能5年10年受到这个经济不景气的影响，5年10年可能性不小。那么您觉得明年的中国央行在货币政策以及国家的财政政策上面是不是会再加大发力呢？大概就是说对银根方面，比如说对这个银行准备减低，也就是所谓的降准，然后可能利息还会再降来刺激，但是这个是一般工业国家这样的刺激可能比较有用，但是在中国除了这个经济体系的这一个关系以外，还牵涉到一个信心的问题。现在中国内需烧不起来，不是没钱，老百姓甚至农民口袋里面的钱是薄薄的，他就是没有信心，你很有钱的人认为不应该在这个时候消费，也就是说对前景不是很乐观，不是很热，老年人也好，退休人员也好，青年子弟也好，这个信心没有了，对各方面金融或者是就业的前景、企业的前景，这个信心没有的话呢，中国最大的问题不是这些经济的机械性的操作就可以，这个信心要抓回来，有时候简单，有时候也是相当困难的。那您提振中国的信心，您对于中国政府领导人有什么样的建言呢？领导人事实上他也看到，比如说有关的银行业，中国这个每年的这个经济会议，另外还有个金融会议，已经好久不开了，现在又开起来。然后人民银行上也都是有几个新手，人民银行潘功胜大家对他也不太准，他到底会出个什么政策，他是属于鹰呢或者是比较鸽呢，这个也不是很清楚。财政部长，以前中国财政部长好像不重要，那现在财政部长他的身份，他的这个角色要变成比较重一点。当然了，中央财经办公室一直都是有在着力。我认为第一个，这个信心要从政策方面，在政策方面也就是我们一般讲的道德性喊话，能够让人民对于这个整个经济虽然数字在坏，但是呢要把信心给弄出来。那信心也不是空言，信心的话要有一些刺激性的动作，也许要比较确实的，比如说最近发行的这个1万亿的这个公债来做基础建设，来刺激，这也是一个能够直接把经济能够加温的一支火柴棒，这个是好的。类似像这一种的，通常中国政府都偏重于在所谓道德劝说、心战喊话方面。比如说中央经济工作会议，你把它全部的报告念一次，大概也是所谓的7分政治3分军事，也就是说真的有效、真的能够马上实行来做的大概只有3分，7分都是属于所谓政治性的。那我们在这一方面呢也会慢慢做，很多事情也不是说我今天念个10条，1、2、3、4、5到10全部就马上能够做了，有时候很多政策也必须要试一试。中国在这一方面我认为是领导人有意把经济搞好，那重点到底要抓还是要放，这也不叫科学，应该算是一种艺术。不管怎么样，中国往后2024面对的是相当严峻的，比那3年疫情的时候更加严峻，应对的方式呢、方法呢、策略的话，就必须要更用心了。好，那么结尾我想提一句话，就是在这个会议还特别提到说要严控一般性支出，党政机关要习惯过紧日子。那我们希望这个中央经济工作会议能够落实它里面提到的这些政策，那么可以减少这个公家机关的浪费跟腐败，切实落实提振信心
这方面的指导。严先生，今天就非常谢谢您精彩的分析，我的提问就提到这里了，谢谢您。好，谢谢。以上是本期的财经时事听，感谢您的收听，我是饶一鸣。如果您对本节目有什么意见和建议，请写信到拼音反馈 A 一圈 RFA.org， 或我个人推特账号是 RFA 下横线 RYM 进行联系。那么就在此祝福各位有个愉快的周末，下次节目再会。